欢迎收听日日之声中日双语广播节目。日々の声バイリンガルポッドキャストへようこそ。大家好，我是 EJ， 我是 Hika。我每周一到五会带来几则与日本有关、轻松有趣的中日双语话题。欢迎收听日日之声 EP71。好啦，那一样来跟大家稍微闲聊一下好了。我们今天超级鬼混的感觉，会吗？就是我有睡到自然醒，然后我们现在原本想说啊，我们早上来录音，然后我就会说哦，那中午吃饱饭再录好了。然后就现在开始录音，时间已经快四点了。我好像两点就到这里，还是一点多就到了。对，就是到达之后，中间会过分的拖延嘛？就我啦，我就是这样，就一直在看检查资料啊。对啊，然后就我问你，你那写的那一句是什么意思？对对对对，我查一下，我确定一下这样子，或是什么？很像在交报告哎、欸。我们刚才就我在查资料，我就说我们等一下是要上台报告吗？我们是大学在做作业吗？的那种感觉，日文系就是会做这种作业，日文系会做这种东西哦，会做一种就是要上台报告啊。比如说你研究了一个，比如说像我们这礼拜要讲的主题，那个就感觉很容易会变成作业，真的哦。好啦，要做 PPT 那种。对，然后就是可能一组五个人，一个人在滑水，一个人都没有在做，但是负责上台讲，然后其他三个人是负责写跟研究资料跟做 PPT 这样。原来，大概是这样的感觉。真的很像。好啊，这周天气变超冷的，整个就是大爆睡，都在工作跟睡眠中度过了。真的，而且我这周就是连上六天，我觉得好累。你真的很猛耶，我真的要死掉了。没有，那是排班，我自己排的啦，自作孽不可活。因为我想要连休两天啊，所以就是能这样子排。好，然后事不宜迟呢，来跟大家稍微闲聊一下上周就是日本有发生哪些比较重大的新闻或是消息之类的。然后第一个的话呢，是我们上周不是有聊到那个副作用跟反应，就是我上次有说，就是打疫苗的那种副作用，日文叫做副反应 ，fuku hano。然后EJ就问我说，那因为我说就是其实日文也有 fuku sayo 这个字，对。然后就是EJ问我说，那两个差在哪？对啊，他们两个因为中文都叫副作用啊。对对 对, 對。那我就有去查，其实就很简单哦，真的吗？就是副反应就是专门给打疫苗专用，所以。副反应就只对应疫苗，对，不啊是 corona 的疫苗，还是所有的疫苗？所有疫苗哦，是流感疫苗，然后发烧之类的也是有可能。因为他们的英文就一样，就是 cytokine， 就是对，英文是同一个英文，然后对中文就一是都是副作用。哦，所以好像是因为日本以前有一个什么药害的历史、哦，所以就。这两个的区分很严谨哦，药害的历史我没有去查，好像蛮酷的，可是这边是好像可以去查一下来，当作我们以后某一篇话题，好像也不错，可以哦。最近不是很流行那种吗？在讲社会事件的那种，YouTuber 吗？对对对对对，然后就讲那种国外的之类的，好像也不是不行哦。你要做可以做啊，我们就一起做、啊。我没有时间。如果 YouTube 可以养得起我的话，我就做，好不好 ？OK， 对，就是日本的药害的历史，所以他们才又多了一个副反应这个词。但是其实英文跟中文就是一样，就是、都是同一个词哦。长知识了，所以就是反正再跟大家说一次，副反应就是 for 疫苗，对，然后副作用是 for 所有你生病啊、吃药啊、有的无微不微的那种。那个叫副作用，我们认知的那一种副作用，对对对。哦，好。然后下一个话题就是，我觉得蛮有趣的、欸，就是日本的国立科学博物馆呢，他们最近就是发了一篇新闻，就是在讲说他们在鸟取县的青谷四地遗迹当中了，然后挖出了一个大概。公元两世纪左右弥生时期的就是很多人骨啊、然后其中呢有三具尸体里面是还有就是大脑的组织还保留着、然后反正他们就是去分析了一个脑袋保留的最好的一个以前的古时候的人、然后他们就把那个 DNA 就是拿出来之后研究然后就用就是用什么他的基因讯息还是什么的、然后就去复原了当年就是公元两世纪那些人的长相，嘿，然后就觉得就跟现在日本人长得没什么两样、就是
你有看到照片吗？有啊有啊，他那个就是比较不修边幅的男生而已啊，感觉很像玩团的男生，然后不修边幅，然后没有赚到钱的那种类型，就会长那样。然后还有他们还有找很多长得跟那个模型很像的人，嗯，然后去跟那个他们模拟出来做出来的模型拍照，所以就根本就是没有什么差、欸。对，2000年以前的人就长跟现在一样，差不多，长得差不多。然后而且他是神文人、欸，他是迷生人。然后可是他模拟出来的样子不是像我们之前不是有做过一题，就是在讲迷生人跟神文人吗、嗯？然后我们不是就是说，就是日本传统的长相就是那种眼睛细细的啊，脸白白的，嗯、就是很迷生的长相。可是我现在有点不太确定、欸嗯、因为迷生人的意思是说那个时代吗？还 是他的血统？然后他就说就是反正他现在就是在新闻标题用了一个词叫做不浓也不淡的长相，嗯，然后所以就是到底是这个才是，我现在知道是什么回事了。嘿，就是我们以前介绍迷生人跟神文人的时候，就是很明确嘛、嗯，就是神文人是长得像阿布款那种，对对对，很浓的，然后迷生人就是长得像羽生结弦那种很淡的。对对，然后现在挖出来的这个人的那个，因为他是迷生时代的人嘛，所以我们就会以为他是迷生人。可是他这边有写、嗯，就是说他这具遗体的父亲是日本列岛的神文系人、哦，然后母亲是来自大陆的杜来系人，杜来系应该就是也是弥生人吧、哦，因为弥生人好像是从朝鲜半岛那边来的一批人，嗯、哦、嗯，这样子。哦，所以他其实是哈佛就对了。对。哦。可是他是弥生时代的人，所以称为弥生人。我在猜是那个脸眼睛很细的那个、嗯、那个弥生、嗯。哦，好，我在猜是不是这样？是不是这样？好，嗯、反正就是最近那个鸟取县啊，他们就是一直在。就是跟就是在社群媒体上一直宣传嘛，就是说有你身边有没有长得像这个模型的人，到处都有，对，到处都有。然后你可以就是给他们就是照片，请他们来邀、嗯，就是请他们来参加叫做青谷迷生人大集合的活动。然后那时候会颁一个最优秀奖给长最像的，好好笑，我觉得这蛮好笑的。所以这个真的很有趣，就我们就而且这个在社群上面也蛮多人在讨论的，对，然后就会说，哎、欸，这不就是我吗？就是很多人就会说这个长得不就跟我差不多这样，就很好笑。好，然后下一个话题就是日本不是有很多奇怪的节日吗？对啊，就什么 Midori no Hi， 然后我们之前不是还有讲到几个就是特殊的节庆吗？你还记得我们那时候反正就是很无聊的一些，对，然后就是那种纪念日，那个好像是任何人都可以去登记的，啊，要花钱啊。那时候我们不是有说就是要花一笔钱，对，你就去登记，然后那一天就可以变成什么什么 no Hi 这样子。然后呢，就是在我们录音的上个礼拜11月8号、嗯，大家不知道。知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日子？嗯，非常的无聊。11月8号，它是日本的，它的日文叫做 E or by。大家知道为什么是 E 吗？因为11月嘛，就是一这样。对，一就是好嘛，然后08嘛，零就是 O 嘛，有时候可以念 O， 对啊。对，然后八呢，他们就是把它弄成 by 的音。然后这个意思就会组成今天是好胸部之日，然后反正就是我就有贴这个消息在这里，然后 Hika 就说这假，就是他看起来很假，看起来很存疑，他还想说是台湾人自己在那边取的一个奇怪纪念日。然后反正我们就去查，是他是有登记的，对，他是有登录在那个纪念日的那个网页的。然后反正他里面就是会讲说他要纪念什么什么的，然后就说就是为了要纪念 Mune no Utsukushisa， 就是要宣传。而且他那个 Mune no Kadaji no Utsukushisa， 他那个 Kadaji 还写英文 Volume， 他是那个胸部的形状，他就不好好写 Kadaji， 他就是要写一个片假名在那里。Volume 就是法文的形状的意思。好，用这个片假名看起来有比较色啊？真的吗？我觉得有。反正他就是今天就是为了要纪念了美丽的胸部，然后为了宣传。什么很棒的胸部门的一个对，让大家变得开朗，然后有元气这样子。我是觉得还不错了，很有趣啊，你不觉得吗？世界上就是要多一点这种有趣的。而且他蛮新的，他2019年11月才登记的。哦，笑死，好好哦。然后 Hika 就说：“哦，是哦，好好哦。”
这样子，我就说那要不要补充一下那个形状的那个片假名的单子，他说我说不用，这个不会用到，不会用到forum。 对，我们还是去查，我还问 Hika 说 forum 是什么，我还以为是什么我应该要知道的单子，但是没有，对，我不知道是应该的，对，这个不用知道，不用知道。然后在那个纪念日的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应该大家比较知道的这一个，就是11月11，就是那个 Poki no Hi。 嗯嗯，就是这个很久了吧，很有名。对啊，就是商人的阴谋啊。对啊，他们真的是很聪明耶，他们有抓到第一波耶，就是第一波去申请这个什么纪念日的日子，然后他就先把这个这么好记的日子先抢了下来，然后推自己家的商品，真的很猛。然后我现在点到那个网页，就是11月11号，对，就是不只是 Poki no Hi， 它有一堆日子，我看到都是同一个，超长，很多日子都是11月，对，因为每天都有不同的纪念日，每天都十几二十个，对对对，嗯，超级多，就是有钱的话就可以去登记，对，没错。好，然后下一个是算是政治话题嘛，嗯，这给你讲好了，跟你有研究，什么哪一个？那个啊。我们的文雄阿伯啊，文雄岸田文雄就又当了第101任首相。对，他原本是100任嘛，嗯，然后反正上周前几周不是那个大什么众议院选举，嗯，然后又重选了一批人，就是人民先选了一批新的众议议员，然后众议议员上周又选出了他们新的首相，但是同一个人，同一个人，因为议员的组成也没有很大的改变，对，上周也有跟大家补充到，反正就是非常无聊的一个，从100任变到101任哦，对，就是预测内的结果，嗯，对对对。然后像看讲到那个政治新闻啊，嗯，就是我有看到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另外一个粉专叫做东京对流程，嗯，他们好像也有 podcast 的样子，哦，真的吗？然后也有粉专，然后他们有时候就是会讲一些比较难的议题，就有时候我也会点进去看，嗯，然后他就是有分享一个什么 zombie giving， 对， zombie giving， 他其实就是在讲说日本的那个制度啦，嗯，很好笑，就是我们跟台湾一样有分区域立委跟不分区立委，对，然后台湾的话你如果选了区域立委你就不可以选不分区了，就你的名单你只能选一个二选一啊，对，嗯，可是日本不一样，他可以两边都选，他既可以选高雄市可能林雅区的区域立委，然后也可能是民进党的不分区，对，两个都可以登记，所以很多人是起死回生的，啊，就是他没有选上，地方没选到，但是比例也有上哦。然后这一群议员就被称为叫做败部复活啊，或者是叫做僵尸议员，就打不死的感觉。然后就很，其实有很多人觉得说他就已经不得民意支持了，但是却又可以利用这种不分区的方式再选上去，就觉得所以那些很烂的那种老害就一直会在上面，对对对，就是他在他们党内有权力，对啊，所以可以把他排到不分区名单的比较前面，嗯嗯，然后就永远都是选得上，明明大家已经不投他了，嗯，也不行，不投他也不行，他还是会当议员，对，就是有讲到这件事，是我不知道的制度，欸，嗯，因为我一直以为就是可能跟台湾一样是你只能二择一嘛，因为如果是，啊，比较合理吧，对啊，比较合理，对不对，嗯，就对，我第一次知道这个制度，我也是看到人家文章这样分享，我还想说什么中 begin， 对，什么意思什么意思，然后我就问他，就是我刚才才问的那个谁啊，石川考里好像也有写一篇哦，真的哦，嗯，他真的很会写，他是资讯超快的，真的，而且他写的都很正确，都看他的，不愧是学霸。然后讲到那个石川考里啊，就是那时候，某一天晚上吧，然后你就在社团，本本老师在社团贴了一篇新闻，就是在讲那个 Landosel 修扣骨，嗯，对对对，在讲那个小学生有那个书包症候群嘛，嗯，的这个新闻，然后这个新闻很新哦，当天的本本老师才刚分享给我们，我都还没有在滑的时候都没看到，然后石川卡罗里就已经写了一篇文了，长文，然后讲是什么意思，他不是纯翻译哦，他只有见解的那一种的，对，对对，是有自己的东西跟很多其他的东西加在一起写出来的一篇好文章，他真的很屌，真的，我当天的新闻当天就可以发文，而且是那种严谨的文章，不是像 有时候我自己写完我就觉得这不能用，太单薄了，对，就是自己的观点可能就是没有
没有多一点资料来佐证就的时候，我就会说这个不行。这样这就很厉害、嗯。反正你可以跟大家讲一下那个 Lando Cell 的症候群好了，就是很多小学生会讨厌背那个包包嘛，因为那个包包以前有跟大家分享过，就是我们有一集是在讲那个 Lando Cell 的，它很贵，然后通常小孩子刚生小学就会一直用到毕业，嗯，然后就是小孩子背那个很重，因为那个 Lando Cell 是让你一到六年级都可以背，對，所以它的大小其實，所以你小一的时候去背就很大，有点太大了，太大，嗯，然后就很重，然后就有些小朋友就不想背，就不想去上学。这样子大概是这样子，因为它里面就还要装书啊，装有的没的，有然后那有些是很贵的，是真皮的，嗯 嗯, 嗯，然后那个就是变成一个很重的东西，然后反正就是最近就是有研究说，就是在小学生当中，每三个人就有一个人是有那个 Lando Cell 症候群的，就是不想因为不想背背包而不想去上学，就他就说什么，就是那么小的身体却要背三公斤以上的书包，嗯、然后会让就是肌肉很酸痛啊，腰会很痛啊，什么什么之类，然后所以就会对于上学这件事情感到很忧郁嘛，就是、然后就不想去这样。是不是石川卡瓦里有说这篇好像是什么书包厂商的业配文之类、哦、是吗？好像是，我有点忘记了，好像有看到这个词。对，反正它是一个雅虎的新闻，嗯，但是它好像是也是截录别人那边过来的，别的媒体过来的，对，所以但是是雅虎那边发的，应该还可以啦。嗯嗯，就那书包厂商一定会特殊，那我们就推出一个好书包。绝对让你的小孩绝对不会厌抗拒上学的什么科技材质，然后看起来像真皮，但是其实是什么很轻量的什么塑胶人工皮之类的，有没有？而且他这个很多人回应哎、欸，3000多则留言，对，超多人留言的、欸，就是下面很多网友都有，所以可见真的是有这个问题。我想也是，小孩子觉得书包太重了，像石川卡奥利在那个就是在那个文章里面，其实他也有提到说，就是小时候。对于换书包这件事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欸，嗯，你不觉得吗？我们台湾都一两年换一个，对，一两年换一个，一两年。对、啊，就是我记得我应该有跟大家分享过，嗯、就是我小时候是最一开始是拖的那种，嗯，是行李箱。光之美少女吗？光之珍珠美人鱼寻找满月，你有看、哦、没有？中村有菜的寻找满月的书包，粉红色的，我记得。然后我记得到小二小三我就又换了一个，嗯，然后就换书包是一个很开心的事，对啊，然后你的同学都会说，哎、欸，你换新书包哦，什么之类的、就是、我记得我还蛮常换的哎、欸，因为我妈会觉得书包很容易脏，然后背很脏的包包就她觉得很不好看之类的。哦，她是你妈想帮你换，我就记得我的书包好像都是在家附近的家乐福里面买的，对对，家乐福。就是要去家乐福，然后就有一区是小学生书包，对对对对，然后挑选就很开心。可是像这个，就是你一年级挑的，你要用到六年级，那都已经旧了，我不要了。不，他们的书包很贵，他们的书包要30000台币，就是等于我们的比我们的六年份再贵。对对，比我们的六年份还贵。我们那个书包可能500-600块而已，然后两年换一个，啊，顶多就是换3个、4个。对对对，啊，这样子可能3-4千块就有了。对，他们不止3-4千块，3万块。十倍。嗯，好啦，如果我的小孩买了一个3万的书包，我就跟他说，你就只有一个机会。可是为什么要让小孩背3万的书包？不是啊，就是他最便宜的也要10000台币啊。这10000台币的书包，我也不会让他说换就换，顶多换一个吧。就是你小一到小三一个，然后小三到小六再一个，顶多。很贵哎、欸，这奢侈品哎、欸，真的。嗯。好啦，反正就是上周还蛮多日本网友在讨论的这个话题，叫做 Lando Cell， 我永远不会念那个症候群。修口群，嗯 ，Lando Cell 修口群，对，超难念，我根本就不会。这个不用知道吧？修口群，可是感觉很多动漫、哦，可是最近很多人在讨论，所以应该要知道。对，修口群，好，我再念个10遍我就会了。修口群，我是说这个 Lando Cell 修口群，哦，他对。最近才有的、這個、可是那个修过梗很多作品动画作品会什么恋爱症候群之类什么之类的会这样子、哦、你是说这个单字是不是对这个单字应该要记起来、哦、因为它前面的那个名词是万就是永远都可以换掉的嗯嗯嗯对对对、嗯嗯嗯、所以大家应该要背起来修过梗好像我就不会念怎么会讲日文系毕业没有什么屁用好啦然后下一个话题就是安倍最近有说想要来台湾
你有看到那个新闻？有，这也是本本老师贴的。因为他们那些自民党的那些大佬，好像都很尊敬李登辉。嗯，就是他们以前李登辉还在世的时候，他们就会常常来拜访他、哦，然后就是请教他一些问题。哦，因为李登辉就是一个日本人，半个日本人，半个日本人，对。就是他们很尊敬他，因为李登辉好像也有出一些书，嗯，就是会也是写一些他的想法，对日本的想法之类的，然后他们就很尊敬他，就是他，然后安倍就说他想要来再拜访他，来拜访台湾，然后顺便去看他的墓园，这样。就是我有一个去跟他打招呼吗？阿北的那个。朋友，对粉丝朋友，他说他有去那个，他以为那个李登辉的那个墓是随时可以进去拜的，我不是吗？结果不是、欸，我不知道、欸，他就直接他就还买了那个李登辉生前喜欢吃的一个水饺，他还要买去拜访李登辉，但是那个他去到那边的时候，发现好像要先登记要预约，是不是？对，然后最后那个馆的人员就让他在那个李登辉的那个照片区那边让他悼念他。什么？第一个，他居然开放还是要预约？我有点忘记，就是不是一个随时可以进去。我可以知道在台北，在台北哈、啊，我第一次知道。就对台湾人来说，你第一个，我觉得大部分人应该都不知道李登辉的墓在哪里吧？不对啊，真的不会知道。第二个，为什么他知道李登辉喜欢吃哪一间的水饺？我也不知道，这情报太详细了吧？对，是自传里面有写嘛？我不知道他哪里知道什么国华街之类的，讲什么什么哪一间？然后重点是说，他觉得李登辉最爱吃的那间水饺，他觉得还好而已。对，所以他自己有先去吃，然后再外带一份。就是他主要是在做，他也是一个那个自媒体的人，他就主要是介绍台湾美食的一个阿伯啊。对，啊，是你那个以前有合作过一次的那个阿伯，对对对，哦、我知道，笑死，好好笑、哦，什么鬼啊？因为那个我们再查一下那个李登辉的那个墓是不是登记就可以进去。对，我有点忘记他是说什么，反正就是他当那一次就是没有见到，就是没有到那个墓了。哦，对。可能怕被破坏吧，对啊，有没有可能就是有一些奇怪的人就冲进泼漆之类的？哦，有可能，对对对，好。然后就是讲到这个，我就会想到前阵子百灵果他们不是去慈湖吗？哦，对对对，我超想去的、欸，拍一个那个要给外国人看的影片，对对 对, 对，我超想去慈湖的、欸，哎，我们就是很多蒋公铜像的地方，很好笑哎、欸，不觉得吗？就很，我觉得慈湖在哪里啊？好像在桃园吧。哦，很难去的一个地方，对我们南部人来说，要特地上去。还是我们也去啊？下次约啊？直接去吗？要怎么去？坐高铁？开车去？开车去？到你要开哦？我开啊，你开我就去啊。好，所以我们早一天再去看看。嗯嗯，而且那边可以拍影片，你那边频道可以上架。就你们觉得东西只要数量多到一个定量、嗯，它就已经不是，它就变成一个景点了。嗯嗯。一开始就觉得一尊两尊可能很有威严之类的、嗯，然后你现在全部都放在那边，就很像那个麦当劳的叔叔，就是不要用了，就是会被集中在一个地方的感觉，笑死、嗯！对啊，好啦，然后还有什么事啊？我可以跟大家稍微闲聊一下，就是我最近、嗯、就是有一个 YouTube 的音乐频道叫做 The First Take， 你有听过吗？嗯、没有哎、欸，它是一个日本的一个音乐的。Channel， 然后呢、oh. 他就是会邀请很多艺人，然后他们就是说我们这个作品都是一镜到底，只会给一个机会、嗯、然后让你去现场唱，然后不会就是你有听过吗？我好像有看过中岛美嘉这个，对，然后他最新的影片就是有中岛美嘉然后唱那个雪之华名曲，我就是一直对中岛美嘉这个人是一个没有什么印象的人，可能就是不是我们这个世代，可能是我们的上一代的哈日组合人会比较熟悉的。嗯，然后我看了这个影片，我真的是就有被震撼到、欸，就是我看到哭哎、欸，就是他的唱歌，对对，唱歌的，就是有点像 cover 那种影片，对不对？ Cover， 就是一个他戴着耳机，然后唱歌，对，就这样子的，全白的背景。然后没有什么多余的字幕，就只有他跟乐器跟人声这样子而已的一个频道，非常推荐大家去听，就是很多非常有名的明星都会去上那个，就是因为这首歌本来就是他的歌，然后他在唱，很多人就说他自己才能超越自己，
真的，我你有听，你有听这首对不对？我真的是看这首歌，我就边看他的歌词，我就看到哭哎、欸。哈，所以你第一次听这首歌吗？我第一次认真的听完，真假？真的，我他的副歌我一直都有听过，就是可能就是这种，就是那个副歌那一段。可是我从来没有从头到尾，然后看着他唱完这一首歌。我去卡拉 OK 都会唱这首哎、欸，这首很难哎、欸，这首很难、欸。不会啦，可是我看他唱，我就觉得是一个高度技巧。对，人家是歌手，我们只求音准就好，人家是有那个技巧的。嗯，然后反正就是在这个频道里面，最近还有一个很大的消息，应该是前两周的消息、就是 Sony 三大歌姬要一起有一个合作，有看过，顺便推他们家的耳机的那个频道，就是那个 Miley， 大家应该知道 Miley 是谁吧？就是出道两三年就上红白的一个，超级强，他歌真的超好听。好，然后再来是 Amy 就是那个动漫神曲，然后接下来的那个是那个 YOASOBI 的女主唱哦， oh. 对他们三大 Sony 的最强的三本柱，然后就合作唱一首歌，这样很屌。然后就整个在就是我们有在关注日文消息、日文社团的人，整个大家都疯了。所以那个耳机大家会去抢购，是不是？就是还有人在下面留言说，那个耳机不能通话功能。然后是他就是 for 音乐，可是我就想说，不可能吧？怎么可能会有蓝牙耳机不可能没有通话功能？真的吗？没有啊，好像有，哦、好像有通话功能。然后就傻眼，因为我还蛮想要买的，因为我最近我的 AirPod 用了两年多吧，最近有点死掉了。对，然后我买了，对，你刚好买了新的，反正就是他的寿命到了，就我最近在考虑要换哪一个新的蓝牙耳机，我就在考虑这个 Sony 的这个。可是它是耳塞式的，对，所以我就有点害怕，而且它有点贵，它要10,000台币就可以买 AirPod。可是 Sony 的音质很好，对，他们的就是听过 Sony 的人在戴就 AirPod， 他们觉得这是垃圾。好，然后关于政治新闻，其实还有另外一件事，就是最近他们在说想要给18岁以下的学生10万块的现金，当做。就是紧急助学金嘛的感觉，就是这件事在网络上也是吵得蛮凶的，因为很多大学生就出来说，啊，大学生也很穷啊，他就说他每天就是除了上学就是打工，然后回到一个人住在外面，然后都吃超商的食物，他也很需要这个10万块之类的。然后还有什么，就是有访问一些家长啊，然后他的小孩是在读大学，他也会说，其实大学的负担很重，所以他觉得大学生就有大学生小孩的应该也要发这样子。然后就是有在吵说跟台湾一样是要普发呢，还是要有就是排付呢什么之类的，然后排付又有什么排付的问题啊之类的，就是这是一个最近日本人们在吵架的事情。然后我看19号的新闻是有确定要发了，对，就有要在18岁以下，然后是普发，就是就算你的年收是1000万以上，你说他们的父母吗？对，对，所以他们的父母其实大部分的人还是觉得说，应该要放宽到是学生族群，可能大学有大学生都要发这样子。这个他国事务吗？算是，算是，反正我们领不到、啊，领不到。就是，就跟去年台湾不是发那个吗？哎，今年吗？三万发什么东西？三万就是那个啊，台湾政府不是有发纾困金吗？哦，对哈，对，也是有发纾困金啊。当时是发给谁啊？失业者吗？不是、欸，劳工，劳工，所有劳工都有。你有保劳保的？我有领到，我有领到3万，我领到1万。对，它还是有分级，因为我是兼职的助理，对，所以它是有分，我有领到3万这样，因为我有保那个时候还没有到现在的工作，是有保工会。好啦，就是一个，那应该是今年的事情，今年的事情，因为我是今年领的，好像是已经过去，对啊，时间过好快，对啊，时间过好快，以为已经是去年的，对，是今年。好啦，这就是最近日本人在吵架的一个话题，就是如果你滑到就是那个枪内鲁那个狗枪，狗枪上面就是会在吵这件事啊，就会说什么都发给学生，社会人也需要啊，什么什么之类的，反正就是讲到这种发钱的，就有人没有被照顾到，他们就会抗议啊。对对，然后很正常，这发钱这件事就是很
不是我们的专业，就是他们有很多考量啊，就是包含经济上啊，然后包含他们的国家债务的问题啊，然后很多地方是需要考量的。好，不关我们的事，不关他国事务，他国事务，反正我们也领不到。对，因为他们也有在吵说，留学生跟外国人可不可以用？哦，这样你说十八岁以下的外国人，对，十八岁以下在日本念书的族群之类的，嗯，好像没有哈？为什么？哎、欸，我们消费券都有发给外国人、欸，有吗？好像有、哦，的时候没有发。然后消费券的时候才有发，五倍券的时候有发，五倍券有，我本本老师有领到。好，然后下一个话题应该就是比较商业的话题，这个应该台湾新闻也爆很凶。对啊，这个是我看台湾新闻贴的、欸，就是、反正就是我们护国神山嘛，台积电要去，在他在11月9号的时候正式宣布跟日本的索尼集团，要在熊本县就是开一个子公司，反正就是投资设厂啊。嘿，对啊，就是这个消息好像蛮大的，而且他们好像要付给那个、欸、台积电很多钱。请他们去投资超多钱给他们，一定的啊！但是条件是你们的那个半导体要先卖给日本。可是卖啊，卖啊，卖啊！他又不是说要给日本，是卖日本。嗯，而且我记得我看到那个新闻里面，就是他们在那个地方做的那个不是最新的哦。是比较大的，不是什么24最新的技术没有要在那边生产，对，不是在那边生产，是比较旧的技术、但是好像还是很常用，汽车什么之类会用到，任何我们现在的科技产品都需要半导体，没错，所以就是这算一个大新闻吗？大消息，可是也跟我们没关系啊，反正我们也进不去啊，反正就是有买台积电股票就是在买股票就有差，就是这样子。好啦，那其实上周发生的事情就大概这样子、欸、有没有哪一个没有讲到的呢？好，然后下一个话题呢是我们听众传讯息跟我们说的，就是我们前几周好几周之前不是有讲到的，就是电车宅是所有什么什么宅之中地位最低的，就是那个最挥手大叔，最会让人会给人家添麻烦的一个族群。Otaku， 对对 ，Otaku 有分等级，對對對，他们是人家印象最不好的一群。嗯，然后反正不是之前有一个新闻，就是他有一个阿伯骑脚，一个外国老外，一个老外，然后骑脚踏车，然后看很多人在拍照，他就把手举起来，嘿，这样，然后整个大眼上，在那个 Otaku 的社群。嗯，然后反正这件事情之后呢，然后那个观众。就是有给我们一个新闻，就是最近 JR 东日本，好，这给你讲好了，他们要开一个官方的一个一个社群，就是专门给 Toritez 的社群，就是给那些铁道宅们可以，你可以付费加入那个社群，对，然后他们就会帮你安排一个安全的摄影的，塞一个位置给你们，给你，对，你就不用在那边就是挤来挤去，踩人家的花，踩人家的田啊，给人家造成麻烦。对，我觉得这超棒的哎。可是他的月费是1100块，日币还好，一个月300。那些投力贴纸的器材超就已经超贵了，可能就是这个对他们来说不是钱吧？而且这个应该是可以在一个最棒的官方位置拍，所以他们一定愿意加入这个社群吧。我自己看完这个新闻，他好像也有一个無料会員，就免费的社，免费的会员的话，就是你只能 po 文，然后、你可以参加讨论之类的。对，但是你要去参加那些他们安排的那个活动的话，就是要付费的會員。那个摄影会吗？对，什么什么撒金开之类的，他们就会弄一个场景，让你好好的在他们说 OK 的地方，让你好好的拍照。像那些什么稀有的车辆什么什么，他们就会帮你安排到那个机房里面让你拍之类的。哇，他们直接这那些铁道宅直接高潮，应该可以哦。对，这是一个官方要做的一个社群。这个新闻我真的没看到欸，真的是那个听众贴给我们之后我们才知道，真的非常感谢你们。如果你们有看到什么就是比较小的那种话题或新闻，然后你可以贴在我们的就是 IG 或是 FB 什么，反正你有贴我们就会看到，这样。好，谢谢你啦，谢谢跟我们分享。好，我们每天看太多资料，有时候还是会漏看。这个很小欸，对，因为这个是在一个不是很大的媒体上面的、一个算网络新闻的感觉。对，而且我觉得这个有点太局限于某一个领域了就是你在滑推特的时候可能不会被洗。对，如果你没有 follow 这些相关的账号的话，對對對對，这个就不会在你的视野里面。对对对，像我最近就是今天才滑的，就哎，龙王站开打了，像我就不会滑到龙王站。对就是这样子。好啦，那就下一个话题。
就有一个娱乐新闻是那个滨崎步哦，对对对，送医的新闻。可是这个新闻我就是只有看到一家媒体在讲，哎，就只有看到一个粉专在讲，就所以我不太确定这个新闻的来源性。好，反正呢就是没关系，我就讲一下。好，反正就是滨崎步他在官网上面是有发消息说，因为他11月6号的时候就是演唱会公演唱完之后就是身体不舒服，然后就紧急就送医院，嗯，然后所以就是被诊断出他有过敏性的休克，所以就是协调了之后，因为他们演唱会好像是11月6号跟11月7号连续两天的那种，嗯嗯嗯嗯嗯，所以他们就是要就把11月7号的演唱会就取消了，这样合理啦，人家都送医了怎么办演唱会。对啊，嗯，滨崎步好不容易才复出的感觉，就是，嗯，就好像很久没看到他了，对，然后感觉复出要来办一个大的，然后就生病这样，希望他可以赶快好起来，好像已经好了啦，我现在有看到他就说现在是就是在休养，休养中，对，没错，这是一个小消息吗？算吧算吧，演艺圈消息。因为我跟滨崎步很不熟，欸，我就会想到台湾滨崎步。对啊，才华姐。才华姐。好啦，那其实这周就差不多到这边耶，欸，好，嗯，那没有要补充什么的话，那今天就到这边，感谢大家的收听，我们是日之声，我是 EJ， 我是 Hika， 我们明天见哦，拜拜。